好，他又正反握开始。好，引浪，双手反握。我们看这个动作，穿腿转体360度，马上接反套回环，完成了一套高难的连接动作。好，这个是转体360度。我们看，脱手，马上又做直立空翻抓杠。好，这是大环向后转体360度。好，漂亮啊，非常漂亮，直立空翻两周加转720度，而且稳稳的站住了。他刚才第一个这个动作虽然不是空翻，但他连接的非常难。对对对，他这个连接的非常巧妙，而且前上穿腿，马上接反逃回环，成手倒立。我们刚才就说了，这个滕海滨给这次李宁杯画上了一个完整的句号。对，最后一套完成的非常漂亮。这个滕海滨呢是李宁杯的第一个参赛选手，自由体操是男子第一项，他是第一个出场。对，他在单杠比赛中是最后一个结束，是以他开始，以他为结束，很有意思。对，分数打出来了，他最后的25分，9.825分，那么他是今天单杠得分最高的分数。对呀，最后一个。